老男人裸照当迎宾照，生一儿一女，在北京租房子。为了老男人把亲妈气哭，姐姐当家中比董璇还恋爱脑的嘉宾万千惠，真的如观众所言是个大恋爱脑吗？他妈勾出鱼料，传媒开始爆料。大家好，这里是一大船鱼哇。都说万千惠才是姐姐当家中最恋爱脑的人，毕竟人董璇虽然统张唯一，但知道钱要攥到自己手里。我觉得我有点害怕，就是如果他突然有一天他说这是我所有的钱我给你，我觉得那个责任太大了，我觉得我不能把我的钱全部拿出来给他就是这个东西一定要是互相的。而万千惠就不一样了，找的老公不仅岁数和妈妈一般大，还没房没存款，也不出去工作，全靠万千惠自己直播赚钱。那到身体出了问题，为了不打扰老公松宝休息，大半夜让妈妈送自己去医院。前一段时间老是这个心脏早搏，有一天晚上凌晨3点了，他下来敲我的门，他说妈妈不行了，你赶紧送我去医院。仪器都三宝去了吗？没有。那天三宝不在家吗？在家。他为什么不找三宝找你？不影响。合着知道三宝睡眠时间很重要，那妈妈的睡眠时间就不是时间啦。气死我！母亲和三宝在育儿理念上产生冲突，万千惠也是全方位赞成三宝的观点，全然不顾母亲当时急得已经掉起了眼泪。包括就是昨天你们两人都赞成小米说，如果你上课想玩，那个老师不让你玩，你就玩，但是你不影响别人就可以，对吧？但是我当时就觉得，因为我也是老师啊，我也管过学生，那上课的时候学生要遵守学校的纪律的，对不对？你是学生，你就得要写作业。你是学生，你就是得学习；你是学生，你在教室里你就得遵守课堂纪律。那为什么要不遵守？如果你要说你不要听老师，你就得自己玩。如果我是老师，那好吧，以后你上课就玩，我还可以请你到后面玩。昨天说的非常的明确，说一定不要影响别人的前提下，你该玩就玩。而且我甚至跟他说，老师说不让你玩，你别听老师的，你就玩就玩。我妈能来帮我们陪着小米，真的已经，当然是帮我们帮忙了，是吧？嗯。也不是，我主要是来服务好就行。我还是那句话，因为是你们的孩子，因为这个教育肯定是你们来教育的，我不能怎么着，但是我一定是配合你们来。但是有的时候呢，我要发表一下我的观点，发表观点完全没问题。但是妈妈，我也不希望你为此而特别的压力大或者焦虑。我压力不大，你确定你压力不焦虑吗？哎，我也说不上，反正心里现在五味杂陈。哎呦，妈妈呀，你还说没压力？快看。小米怎么长，将来都是小米。你放心，我不会是放任，你千万不要理解为我就完全放养不管，我一定会去引导他。不能说真的什么都不管，那也不可能，因为孩子毕竟他没有一个，他小嘛，他现在不懂，是他没有一个自觉能力和自知能力，对吧？这个得确实慢慢引导，这是没有问题。我只是想说，就别给他太多压力。都说女儿是母亲的贴心小棉袄，那万千惠这件袄肯定是漏风的。看这些例子，万千惠似乎确实蛮恋爱脑的。一个正处大好年华的女子，自己直播事业干得风生水起的，却对三宝这个老登唯命是从，甚至就连三宝开新的音乐剧都需要万千惠自己来投资，否则都开不了。对呀，就是他出品嘛，要不然谁花这么多钱让我去做这么台音乐会啊？只有老婆能干这种事儿。用万千惠自己的话来说，就俩字儿：崇拜。他从16岁就开始独立了，经济独立了。他20出头，21岁就是香港的一个唱片公司大地音乐总监。对，他那个时候就是很拼命的在努力工作挣钱，养育他的2个女儿。作为一名舞台剧演员，万千惠肯定是想在这方面有建树的。而三宝是谁？中国音乐剧的顶尖人物，经他手被捧红的艺人数不胜数。连阿云嘎和谭维维都求着和他合作。您需要我这儿能服务您，我很荣幸。当然，我们是迫切的希望可以合作。啊，我才是迫切希望，真的，干了。如果这些还不能体现出三宝的厉害之处，接下来这几首歌一出，绝对让你大吃一惊。哦，原来这些歌都是三宝写的。说我的眼里只有你，你是我生命中的奇迹。心若在灿烂中死去，爱会在轨迹里重生。与有着诸多亮眼履历的三宝相比，万千惠如果没有嫁给三宝，她就是一个普普通通的音乐剧演员，不会有什么建树，甚至毕业后连工作可能都找不到。毕竟做音乐剧的都不挣钱，音乐剧演员拿的那点工资，真的全凭一腔热血一直苟下去。所以，如果万千惠没嫁给三宝，想留在北京租别墅，想都不要想，根本不能像现在这样有机会坐在别墅的沙发上叫沙本让老沙，和
刘欢一起谈天说地。现在那个带货还整着呢。啊，他整着呢，挺辛苦这个。哦，好累的。他有时候忙起来，真的连吃饭的时间都没有。吃不起来。而且那个好家伙，那人就在这3个就叭叭叭叭叭叭，他何止3个多小时，都是12个小时起，他12个小时。所以你说万千惠在结婚时没有图三宝的名来让自己升咖跳节，那是不可能的。是一个屏东的老头，也是像三宝这么大，他叫四宝。像千惠这样人会嫁给他吗？不会的。只是三宝阅历更深，看透了万千惠的小九九，确实可以让他参与到自己的音乐剧中，但主角选拔一定要经过自己的同意，也就是说不给资源，只给他一点名号照耀，最后还能让万千惠免费给自己养老，简直一举多得。好家伙，这家子的心眼加起来得有800个了吧。只是万千惠在结婚前可能没有想过三宝能做得这么绝，把年轻时挣的钱和房子都留给了前妻，到了自己这儿什么都捞不着，空有一个妻子的名头不说，还得和别人时时刻刻解释俩人关系的正当性。我走在三宝老师身边，我一直觉得自己是个小三儿。可以说万千惠一开始是为了走捷径和三宝结合，结果为了证明自己活得比别人还累，房子老公是不买的，孩子教育老公是不上心的，最后劳心劳神的只有万千惠自己和她的爸妈。所以不要再说万千惠是恋爱脑了，她只是一个想要走捷径，没想到却翻了车的可怜人。所以我们女性有时候真的不能为了走捷径而走捷径，因为它带来的后果可能远比你正常打拼来得更痛苦。